有一个问题是说痰多吐不完，支气管扩张的原因还有哪些？痰多吐不完，那说明什么问题？那说明肺上的问题没有解决嘛。咱们有一期节目就给大家说了这个痰和疾病的关系。如果正常情况下痰量是很少的，你感觉不出来。那如果痰量比较多，咳也咳不完，说明这个问题就没有解决嘛。在这个痰比较多、咳不完的这个疾病里面，有一种是比较常见的，就是咱们所谓的支气管扩张。支气管扩张就是支气管出现了一个异常的一个扩张，它原因比较多，有先天的有后天的。咱们说一下它的后果，因为咱们知道咱们这个肺是一个非常辛苦的一个器官，它呢和外界交流比较多，每天大量的空气要出入，灰尘、粉尘、细菌也要进入到肺，它的排出来，所以肺本身的防御功能是比较强大的。它防御功能有纤毛、有粘液，有这一套系统。那支气管扩张呢，就支气管发生了扩张，它扩张以后呢，局部的防御功能就受到影响了。这个时候呢，它局部的这个清痰的这个能力就受到影响，而且局部的它本身这个免疫系统也受到了影响。这样的话就会使局部的这种感染反反复复、牵延不断，没完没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这个痰你就咳不完了，就会有可能出现长期的这种咳痰。这是一种比较常见的现象。那碰上这种情况怎么办呢？这个也是要相应的处理，因为咱们都是嘛，作为医生来说，诊断治疗，现在诊断明确，病人支气管扩张，支气管扩张以后呢，有反复的这种炎症，有感染，然后有痰。那么这接下来怎么治疗呢？咱们就评估这个情况。如果这个病人的痰量一直是比较多，而且最近呢也没有什么明显的变化，那么说明它是一个相对的稳定的状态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处理可能就相对的给他一些祛痰的治疗呀，这个调整一些免疫治疗呀，这个时候就处理。有时候并不一定就非得要使用强效的抗生素进行处理。那如果病人出现了急性的加重，那其实最近感染是加重了，这个时候呢，咱们就给他一些治疗，抗生素使用。有时候呢，甚至用几种抗生素联合使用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局部反复的感染，这个细菌呢也是优胜劣汰，在反复的长期的和咱们人的这种斗争过程中，它会出现耐药，会出现菌群的选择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那种绿脓杆菌的感染可能性是比较大的。绿脓杆菌是个比较顽固的细菌，它对很多抗生素都耐药，使用起来比较麻烦。所以咱们治疗绿脓的时候，会用几种药联合起来，这样的话，尽量把这个细菌降到一个比较低的水平。想要彻底清除是很难的，降到一个比较低的水平，使病人回到一个相对稳定的状态，这样治疗目的就达到了。如果说您的痰特别多，但是呢，最近一段时间一直是这么多，一般情况也还可以，那可能不一定非得需要特殊的积极的这种抗生素的使用了。如果说病情出现加重了，咱们可以用抗生素。抗生素要使用的时候，咱们有原则的，要么我就不用，如果要用的话，我会逐剂量、逐疗程的用，就是这个细菌，要么我就不理你，要理的话，我肯定按规范的进行一个非常有效的这个处理，这样的话可以使病人维持一个比较长的时间。所以碰到具体情况具体对待，大家有什么事儿还是再找医生看一看。